那我们今天呢，就进入黑格尔精神现象学的第二次共读。我们今天呢是接着讲序言的第二小节。那么第二小节呢是在序言的第四页它的编辑的小标题是"当代的教养"啊，大家可以把这个小标题，给它加上。那所谓的当代的教养呢，其实呢就是指黑格尔那个时代，他所流行的浪漫派的文化风气啊。那么，这一小节的几段，主要是对浪漫派的真理观的反驳。那么，所谓的浪漫派的真理观呢，有点类似于莱布尼茨所谓的懒惰理性的真理观啊，就是思维的懒惰啊，他就认为呢，可以通过直观直接的把握真理，而不努力的去从事科学的劳作。那说到底呢，他还是主观的、蒙昧的。不过呢，黑格尔他与浪漫派的关系呢，并不只是简单的批判关系。尽管精神现象学的序言成为了黑格尔和浪漫派的分手信吧，是他们分道扬镳的标志，但是呢，事实上黑格尔他受到浪漫派的影响是非常的深的，比如黑格尔的绝对观念论也就是客观唯心主义，通俗的说法，或者他的有机的自然和国家观念。以及他对斯宾诺莎主义的重新的激活，因为我们知道斯宾诺莎，既不是那种一神论的神秘主义，也不是自然神论，好像上帝仅仅是第一推动力，推完就无所事事了，上帝成为了不相干的抽象，所以斯宾诺莎的上帝呢，是一个近代被理性化以后的内在于世界的上帝。所以上帝本身就是自然，就是实体。那黑格尔呢，其实是通过浪漫派他们复活了斯宾诺莎主义，也包括黑格尔，他对于社群主义和自由主义的结合的努力，所有这些呢，其实看起来是黑格尔的独创，但他们都是浪漫主义的共同遗产的一部分。所以我们在正式进入黑格尔对浪漫主义的批判之前先要把这一点说清楚哈。然后呢，我们的读法仍然是哈，基本上是以自然段为单位我们一个自然段差不多读完，成为一个有一个整体的意思脉络。然后呢，我们就基本上按照逐字逐句的一种方式进行解读。所以我在解读的时候呢，大家就同时的看着书上的文本没有书的就听我念就行了哈。那我们就先来看这个第一自然段他说真理的真实形态取决于科学性，或者换个同样意思的说法真理呢，唯有在概念那里才能获得它的实存要素。当我做出上述的断言时，我知道这显然已经和某种观念及其某种结论处在了矛盾当中。这种观念呢，不但自命不凡，而且呢，在当代流传甚广。那既然如此，来解释一下这个矛盾似乎并不是多此一举的说法。尽管这个解释在这里和他所反对的东西一样都只是一个保证。概言之，如果真相只能存在于那些东西什么东西呢？他们时而被称作直观，时而呢被称作对绝对者的直接知识时而被称作宗教或者存在这里的存在呢，它并不是指一个位于上帝之爱的正中心处的存在，而是指这个正中心本身的存在也就是说在浪漫派看来，
真相啊只能存在于直观等等这样的东西之内，啊，或者甚至只能作为这样一些东西而存在着。那么，按照这种观点，如果要把哲学呈现出来，其所要求的呢，毋宁说就是概念形式的反面。据说，人们不应该通过概念，而应该通过感触和直观去把握绝对者。据说，那种应该主导话语并且被宣布出来的东西呢，不是一个关于绝对者的概念，而是一种对于绝对者的感触和直观啊，这就是这一自然段啊。好，我们现在来解释一下啊，这一自然段的这个意思啊。那么这个自然段呢，它就把概念和感触和直观相对照啊，就一方面是概念，另一方面呢是感触和直观啊，这感触也可以翻译成感觉。那么，只有通过概念的把握，啊，才能够让真理具备系统的科学性和生动的现实性，啊，这是黑格尔的观点。那我们前面说过，啊，黑格尔的概念呢，它是一种动态的、能动的、辩证的抓取和呈现真理的能力，而不是固定的、僵化的定义。那真理在概念那里呢？他就获得了实存要素，啊，这样的说法，它说明概念的认识过程，它体现为不同的必然的环节。这种概念思维是以那种自命不凡而又流传甚广的直观思维啊，是相对的，像浪漫的想象啊，那些文艺小清新的东西，它是最容易流行开来的。啊，因为他们仅仅满足于一种表象的热闹啊，那么由于这种直观表象的浪漫派态度流毒甚远啊，所以呢，在序言当中啊，就有必要指出它和概念思维的矛盾和不同。但是我们要注意啊，黑格尔他说他在这里所做的解释和说明啊，还仅仅啊是一个保证，是一种断言。也就是说，他要保证啊，概念才是真的，才是对的，才是必要的。但这还远远不是证明啊，因为证明呢，是要在后面的整个精神现象学的探索过程当中才能展开的。那浪漫派认为啊，真实的东西只存在于直观、直接的知识那里。啊，认为呢，人是可以直接领悟绝对者，认为呢，宗教的体验啊，或者那种爱的存在本身才是真的。啊，这里括号里面的意思呢，他说，不是指一个位于上帝之爱的正中心处的存在，而是指这个正中心本身的存在。啊，这个意思呢，稍微有点费解。啊，其实他的意思要分为两个层面。前半部分是说，如果你是说在上帝的爱的中心处的存在，那么黑格尔认为这还是可以接受的，啊，毕竟呢，这种说法表明，在上帝的爱的后面，啊，在爱的这个正中心处，它还会有存在的范畴作为支撑，而存在本身呢，啊，它是需要通过概念来分析的。但是，如果是后半部分啊，如果他指的是说这个爱的中心本身的存在，那就无法接受了啊，因为他的意思呢，就是爱本身就是存在了，存在就不再是概念，而成为了信仰啊，存在就是爱，爱就成为了宗教和偶像，这显然就给他搞成了浪漫和神秘了。所以呢，浪漫派他所要求的东西。它就是概念形式的反面。那黑格尔同意啊，浪漫派他们对于绝对者和普遍者的追寻啊，这是合理的。但是呢，他看到浪漫派的这种追寻呢，它是事与愿违的，因为纯粹的直观和感受啊，他所能接触到的，
仅仅是事物最表面的杂多啊，它根本无法进入事物的内在结构，也就是进入事情本身。所以浪漫派说到底呢，它是对现实的粉饰啊，是另外一种逃避现实。而概念的把握是要求扎根于现实世界的啊，因为绝对者它从来就是世界本身啊，这也是黑格尔继承的啊斯宾诺莎的观点啊。那我们现在啊来看第二个自然的，他说对于这样一种要求啊，如果我们按照其更普遍的联系来领会其现象，并且呢把这个现象放到一个当前存在者的自我具有自我意识的精神所处的层次上来看，那么这个精神啊它就已经超越了它过去仅仅在思想的要素当中才展现出来的基本生存状态，超越了基本生存状态的直接信念，超越了确定性的满足和安全。而在过去呢，意识是通过本质以及本质的普遍的内在和外在的当前存在达成和解啊，才达到了那种满足和安全的啊。我们先读这两句。那么他这里面所指的这样一种要求，其实也就是浪漫派的要求啊。他们的要求就是指只用感触和直观去把握绝对者。那么黑格尔呢，他在上一个自然段啊批判了这种浪漫观以后，在这里呢他又对之啊给予了一定的啊正面的评价。他说如果我们从更普遍的关联来看的话，也就是说从真理展开的必要的阶段来看的话，那么这种直观认识的现象它在当前的精神当中也具有特殊的价值。这种价值呢就在于它超越了那种基本的生存状态，或者说超越了纯粹的实体性的生活啊，这是邓小芒的翻译。所谓的基本生存状态或者实体性的生活，也就是满足于现成的角色与状态的生活，是一种自在的没有反思的生活啊，就像苏格拉底说过，未经反思的人生不值一过。正因为实体性的生活它是没有反思的，所以呢才是仅仅存在于思想的要素当中的，也就是说它是一种悬思的空虚的生活状态，是一种近乎本能的基本生存状态。而浪漫派呢，他们毕竟是想要寻找绝对者和真理的，所以呢他们就必须超越这种对现状的直接确信和满足，要走出舒适区当中的安全。而在这之前，意识本来以为啊它与它的本质啊与它的内在的和外在的普遍性是当下就相互和解的。啊，这里面的内在的普遍的当前存在其实就是指自我意识，而外在的普遍的当前存在就是指对象意识。他的意思是啊，无论是对自我还是对对象，其实就是笛卡尔的无论是我思还是我在啊，意识呢都以为所见即所性，所性即本质，本质即普遍，现象即实在，好像这一切呢它都是无缝对接的，没有任何矛盾的啊。这的确是一种动物性的思维，它见到啥它感受到啥它就是啥，并且呢还自满于这种生存状态。反过来说啊，浪漫派的精神它已经具有了自觉的反省意识啊，它不满足于此，它想要寻求对于这种实体性生活的超越。那我们接着再继续来读这个自然的。他说现在通过这种超越，精神不仅进入到另一端，亦即一个缺乏实体的自身反应之内，
而且呢还超越了这个东西。他知道他失去了自己的基本生存状态，他也意识到了这个损失，意识到有限性啊是他的内容。精神一度承认并且抱怨过他的恶劣处境，但如今他不再做这些无意义的事情，而是对哲学提出了这样一个要求：与其通过哲学去认识到精神的存在，不如通过哲学重新制造出存在的那种基本性和充盈状态。那为了满足这个要求啊，哲学的任务既不是去打破实体的封闭状态，把实体提升为一个自我意识，也不是把一个混沌的意识啊引回到思想的秩序和概念的单纯性之内，而是把各种思想放在一起搅拌抖动，一方面排斥那个做出区分的概念，另一方面呢，却制造出对于本质的感触。这样呢，他所提供的啊，就不是一种实践，而是一种超凡脱俗的心态。总之呢，这个精神要求的是美、神圣、永恒、宗教、爱之类的诱饵，以便激起人们吞噬的欲望。而相应的，那应该维护并且持续的拓展实体的财富的东西，它不是概念，而是一种灵魂出窍，不是事情之冷峻推进的必然性，而是一种热情洋溢的亢奋状态。啊，那我们可以看到啊，浪漫派他想超越实体性的生活，然后呢进入一个什么缺乏实体的啊，或者叫做无实体的自身反应之内。那么所谓的无实体，他是说浪漫派他预设了现实世界与绝对者之间的隔离。他认为呢，用现实世界当中的任何状态啊去描述绝对者的做法，都是对绝对者的玷污。因此呢，浪漫派的这一步呢啊就是对外界的否定。故而他的精神就是无实体的，也就是怀疑一切的。那么他们就沉浸于内心的遐想啊，这就是所谓的自身内的反应。但是呢，浪漫派还想更进一步，他要超出这个自身反应的阶段，因为他发现在他主动的放弃了自己的实体性生活之后，变得一无所有，无所归依啊。反过来了，他又发现自己的能力啊其实是很有限的，一方面仍然要受到各种实体性生活的规定，摆脱不了肉身性的存在，而另一方面他又知道这种现世的生活注定是有限的，靠不住的。那么世俗生活的有限性以及自身无力挣扎的有限性，我把它称之为叫做双重的有限性。这对于浪漫派的精神来说，当然是不得不承认而又充满了这个抱怨和惭愧的恶劣的或者糟糕的处境。那么如何找到真正可靠的实体，那个绝对者呢？浪漫派的他就决定啊，不再陷于无意义的哲学沉思当中啊。所谓无意义的哲学沉思，就是啊，比如说整天都要说哲学就是认识你自己等等啊。他是想要恢复存在的基本性和充盈的状态。他们认为呢，存在就是存在啊，存在本身呢，它就是实在的，就是扎实的，不需要啊先绕弯子去认识什么笛卡尔式的我思这样的自我意识。同时呢也不需要啊像康德那样啊就是要那个依靠但纯粹的观念秩序或者概念的这个范畴啊去进行整合性的工作。那些做法呢都是想要打破他们主观认为的实体性的封闭状态。
那么，在主客体二元论的认识思维下，实体的确就是封闭的，啊，需要打破的。但是呢，浪漫派他所要求的是什么？是一种对实体的本质性的感触，是一种直接的知识、信仰和情感。他的办法呢，是把各种思想放在搅拌机里面一起搅拌抖动，似乎呢混沌不清、朦朦胧胧的这种状态反而是最好的。什么信仰和知识在他们看来都是一样的，只要能够激发存在的情感。他们认为所谓的明见或者实践洞察力都是没有必要的，这不是哲学的任务，重要的是令人超凡脱俗，这个心驰神往。浪漫派呢，他们因此呢就重视所谓的美啊、神圣啊、永恒啊、宗教啊、爱这样的东西，因为他们是精神的诱饵，能够感化人和启示人。他们都通往绝对知识甚至就是绝对知识本身。那总之呢，从对绝对实体的认识来看，浪漫派他所主张的方式是灵魂出窍或者叫迷狂是一种热情洋溢的这种亢奋。可见呢，浪漫派他仍然是主观的，他们随自己的感觉喜好去肢解和杂糅事物。那么这样的打鸡血式的激情要么是自欺欺人，自我感觉良好，要么呢，一旦受到些挫折，显然又可能陷入到灰心丧气的消极情绪当中。反之黑格尔他所主张的是什么？维持并拓展实体财富的方式这种方式呢，也就是对实体能够不断的深入和真正把握的方式这种方式就是概念的运动，是按照事情本身的逻辑必然性冷静推进的坚韧毅力这当然也是我无比赞同的观点我们不要玩那些技巧，对吧？不要觉得我靠我的直观悟性我就能够成为一个高明的洞察真相的人，这是不可能的就像我们读精神现象学一样我们必须要扎实的、冷静的、有耐心的、有坚韧的毅力的去推进读它个一两百次都没问题，对吧？好 ，OK， 那我们现在来看下一个自然的。相应于这种要求，有一种严格的几乎是狂热和焦躁不安的努力，要把那些沉迷于感性、平庸和个别状态的人们拽拉出来，迫使他们的眼光仰观星辰。看起来那些人已经完全遗忘了神性事物，跟那些享受着泥土与水的蠕虫一样，满足于当下的处境。过去人们曾经拥有的天空遍布着丰富的思想和图像，对于一切存在者来说，意义都在于光线，万物是通过光线才与天空联系起来的。顺着光线的指引，目光不是停留在这一个当前存在，而是超越了它，飘向那个神圣的本质，飘向那个位于彼岸世界的当前存在。但是精神的眼光必须被强制者指向世俗的世界，并且呢，坚守在这个世界之内。精神的眼光花了很长的时间，才把唯有超世俗世界才具备的那种明晰性注入到那以混沌和模糊为意义指挥的此岸世界里面，并且呢，使那种对于真正意义上的当前存在的关注以及所谓的经验成为到一件有趣和有效的事情。然而现在的当务之急呢，显然正好相反，因为各种官能知觉已经如此深深地扎根于世俗世界之内，以至于想要使之超脱出来，就得采用同等程度的暴力。精神表现得如此的贫困，
就像沙漠中的漫游者，仅仅想喝一口水一样，只是渴望着对于神性事物获得哪怕一点点空泛贫瘠的感触，以此来抚慰自己。我们可以把那些使得精神得到满足的东西当作一个尺度啊，用来衡量精神的损失究竟到达了何等的这个程度啊。也就是说啊，精神如此易于满足，我们就可以估量它的损失是何等的巨大啊。那么这整个这一段呢，读起来的确是让人精神振奋的啊。它是从时代状况的角度，对浪漫派进行了理解之同情和批判性的肯定。那么浪漫派呢，它是渴望把人们从平庸的只关注琐碎事物的状态当中超拔出来啊，使他们的目光啊仰望星空啊，这基本是类似于今天人们常说的哀叹世风日下，呼唤人文精神。那么在古典时代和中世纪啊，不仅是就浪漫派他所向往的，不仅是中世纪，也包括古希腊啊、罗马啊这样的古典时代，就在那些时代呢，人们是向往天国的丰富和充实的啊，就希望融入到彼岸的神性的光辉当中啊。而今天呢，人们啊却像享受着泥土啊与这个污水的蛆虫一样，满足于当下的处境。那么很有意思的是哈，黑格尔在这里啊，他形容浪漫派的努力啊是狂热的和焦躁不安的啊。注意啊，这个概括并不是贬义的，因为我们知道其实啊，真正的信仰者的气质里面他就有一种在世的焦虑啊，因为他对于当下的短暂的生命的存在本身是怀疑的啊，这种生命的意义何在，他感到焦躁不安，这才会有信仰啊，这才会激发向外拓展的催人奋进的精神啊，那种认为信仰啊就是让我舍得了放下了平安了喜乐了这样的感受啊，其实是非常肤浅的信仰的体验。所以我一听到这样的什么信仰让我平安，我这会儿好安静的，我觉得这是假的，你真给他一巴掌你看能他能安静不，是吧？好，那么在这一段当中啊，他有一个著名的比喻啊，就是光线的比喻。那么存在者的意义就在于光线啊，这个比喻呢，我们其实可以给他理解得更宽泛一些，它包括柏拉图的理念之光，包括犹太基督教当中的上帝之光啊，因为上帝说要有光，于是就有了光，也包括啊笛卡尔等等近代理性主义者他们所说的自然之光和理性之光。那么光线对人的指引啊，就说明人不能完全被此岸的当下或者当前的存在所淹没，人生的意义呢，就在于要向神圣的彼岸世界敞开，不断的去超越自我。当然啊，黑格尔也指出，在浪漫派所向往的那个时代啊，其实此岸就成为了彼岸的手段，成为了早晚要抛弃的虚幻，他们就因此忽视了坚守世俗世界的价值。那么在那样的氛围之下啊，要把精神的眼光引向世俗世界，说服人们相信城市生活的现实性和实在性啊，它是很困难的。所以呢，直到花费了很长的这个时间，费了很大的劲儿，精神呢才把明晰性注入到了混沌和模糊的世界当中啊，这其实呢，它指的就是从文艺复兴到启蒙运动，打破旧有的神学世界观，建立理性世界观的过程。经过轰轰烈烈的启蒙思想运动，上帝之光啊就让位于自然之光，那么所以经验科学呢就得到了重视，对当下事物的重视就成为了
有趣的和有效的目标和标准，人们呢也就不再仰望星空了啊。可是呢，事情又发展到另外一个极端。黑格尔看到，当时现状的当务之急啊，是人们有太过于沉溺于当下的事物了，只注重现世的效果，以为知识就是力量，人们都致力于改造自然，获得物质生活条件的改善。那么浪漫派呢，他就痛感于这一状况，于是呢，他们就以激进的姿态啊，试图以什么同等程度的暴力，使人们重新恢复对于神圣本质的向往。那么的确的，在黑格尔和浪漫派的眼中啊，精神呢已经如此的贫乏，就像沙漠当中的漫游者啊，急切的需要一口水，从神性的事物当中获得一点点的安慰啊。这里呢，黑格尔是先知性的看到了现代精神的荒漠化，精神如此渴望滋养，如此容易满足，那这恰好说明现代理性科学的进步有多大，精神的损失就有多么的巨大啊。那么我们再来看下一自然段。然而，无论是对于接纳的知足，还是对于付出的吝啬，都不适合科学。谁若仅仅追求超凡脱俗，谁若把他的实存和思想的世俗多样性掩饰在荧幕当中，要求模模糊糊的去享受这种模模糊糊的神性，那么他不妨审视一下，究竟在哪里才能找到这些东西。他会很轻松的找到一些工具来让自己热衷于某些东西，并且呢以此自吹自擂。但是哲学必须提醒自己，不要企图成为一种超凡脱俗的东西。那么这一段呢，他就开始在批判浪漫派的一厢情愿。他们要么满足于接纳啊，要么吝啬于给予，从而呢背离了科学的精神。所谓满足于接纳啊，就是只知道敞开自己的直观，接受绝对者的信息啊，认为自己呢就听从了神圣的启示。所谓付出上的吝啬，就是不愿意发挥理性的能动性啊，去创造，去对科学的知识给出法规啊，也就是没有尽到康德所谓的人为自然立法的职责。浪漫派呢，他们只追求超凡脱俗，所以一方面呢不屑于探究他的实存和思想的多样性，也就是不以科学的精神啊，把现实世界的东西分门别类，寻求规律和秩序。另一方面呢，他们对于模模糊糊的神性也就稀里糊涂的沉浸在其中。你如果要问他啊，终极者到底是什么，他就会说那是不可说的，是恍惚的啊，是高深的，这是典型的以其昏昏使人昭昭。那黑格尔就坚持啊，在一个理性的时代，如果不弄清这个世界本身的结构，而直接去设想天国的美好啊，那就是自欺欺人。浪漫派他们是以浪漫的态度去看待那些严肃的需要较真的事情，他们呢总是能够找到迎合自己需要的工具和理由，并且呢以此是自吹自擂啊，装腔作势。而哲学必须避免这种令人神驰和超凡脱俗，也就是说哲学不能够成为神秘主义的东西啊，哲学呢就是要把该说的说清楚，就是要认识世界和认识自我啊，你必须，或者说你认识了世界，认识了自我，而且是以理性的方式，那就等于你认识了啊上帝和超凡脱俗的东西。我们再来看下一个自然段。并且这种放弃了科学的自主，更没有权利去主张亢奋和朦胧之类的东西啊，比科学更高超。这种先知式的言谈，自以为处在万物的中心
和深邃处，蔑视规定性，即希腊人所说的界限，却故意回避概念和必然性，也回避那种据称仅仅立足于有限性的反思。但是正如有一种空虚的开阔啊，也有一种空虚的深邃，正如实体的广延扩散为有限的杂多事物，却无力把它们聚合在一起，同样上述的深邃也是一种没有内涵的深度啊，是一种没有延展的纯粹的力，它跟肤浅是一回事。精神力量的强大程度与这个力量的外表是相当的，精神究竟有多深邃，也完全取决于精神自信可以在多大程度上分解扩散并且迷失自己。与此同时，那种缺乏概念的基础知识，扬言已经把自主体的独特性沉浸在本质之内，扬言自己在进行一种真实的和神圣的哲学思考，但是他没有意识到，其实他并未皈依上帝，而是由于蔑视尺度和规定，所以呢，时而在自身内听任各种偶然内容的摆布，时而把自己随意武断的加到啊上帝头上。他们既然放心的委身于实体的无节制的热情，于是就认为啊，只要把自我意识束之高阁，只要抛弃理智，他们就成了上帝所亲爱的人，上帝就在睡梦当中把智慧赏赐给他们了。但事实上啊，他们在睡眠当中受孕并且生产出来的东西也不过啊是一些梦而已。那么这一段的批判呢，其实它就更加的犀利了。他指出浪漫派的可笑之处是他们竟然以为那种亢奋和朦胧，也就是瞎感动瞎激动的糊涂和混乱，是比科学所追求的清晰和确定更高明的东西。这其实呢就是把非理性置于理性之上甚至走向了反智主义。他们以先知自居自以为处在爱的中心，神圣的中心，所以呢直观的知识就成了全部。而浪漫派的问题就恰恰在于他们蔑视规定性，也就是无视希腊人所说的界限。黑格尔呢，他在这里继承了亚里士多德主义的传统，把界限这个词就理解为规定性。那我们可以说概念的关键就在于规定，而规定就是确定界限，界限则意味着彼此的分界分界就意味着在肯定界限之内的东西的同时要否定界限之外的他者。但是反过来，如果没有这种否定和确定界限的环节，也就不可能真正的实在的去把握到规定的内容。这就是概念运作的必然性，离开这种必然性就不可能真正认识事情本身。所以呢，浪漫派他蔑视事物的规定性，也就是在回避概念思维的必然性他们梦想脱离立足于有限性的那种反思，他们认为脱离这一点就能够把握到绝对者。可是呢，我们千万不要忘了，有限性它虽然意味着规定和否定，但是呢，有限绝不是阻碍无限的东西，有限从来都是向着无限敞开的，无限呢，也只有通过有限才能够显现。浪漫派呢，由于对于这一点它是很隔膜的，所以呢，他们的深刻不管是从广度还是深度来说都是空洞的空虚的。从广度上来看，因为他们缺乏概念和秩序，所以他们眼中的世界是杂乱无章的没有能力把这些东西聚拢整合起来，所以呢它是没有力量的。而从深度来看，他们只有无内涵的深邃，或者呢只有没有扩展的纯粹的力。
这种纯粹的无内涵的力，就类似于啊笛卡尔的纯粹的我思或者意识的直观。啊，至于思想如何作用于现实，啊，在笛卡尔那里他是没有说清楚的，啊，所以呢，他也是很肤浅的。那浪漫派其实更加的走向了极致，对这一点。那么黑格尔就指出啊，精神力量的强大是与它的外在表现是相关的。你有没有力量啊，并不是你玄之又玄的说出来的，而是切切实实的在生活当中表现出来的。所以我从来不相信民间有什么隐士或者高人啊，真正的高人一定不是隐士啊，一定你要在一种公共的平台上你要给他表现出来，对吧？你不能以直接知识的名义高高在上啊，就藏在彼岸世界。你的力量的证明就要看你敢不敢介入现实世界。同样，精神力量的这个深度啊，也取决于精神你敢不敢分散自己，丧失自己啊，这就说得更极端了。比如说，你要不怕现实世界的矛盾和冲突啊，不是单单为了爱惜自己的羽毛，而是要敢于冒险，敢于接受失败。说到底呢，啊，精神必须接受现实的检验，在现实当中展开自己强劲的概念或者观念的运动，并且呢，在现实的打磨当中啊，让概念更加具备突破和改变现实的能力啊，这就是所谓的患难生忍耐，忍耐生性格啊，性格又改变了患难本身。那种扬言自己沉浸在本质当中的所谓的独特性啊，其实呢，它是逃避现实的考验，把上帝当成了挡箭牌啊，一点也不独特也不神圣。由于呢，他蔑视现实必须的尺度和规定，所以呢，他的独特性不过是要么听任偶然支配而无所作为，要么呢就把责任推到上帝那里，自己好任意而为。他们就以为啊，只要我委身于这种实体性啊，就一切相安无事了。那之所以说这种委身是一种毫无节制的热情，是因为他们因此呢便放弃了自我意识，放弃了知性啊，放弃了起码的思维。就像前面所说的，既然他们对世界的认识是混乱的，就可以想见他们对上帝的信靠也是糊涂的。他们不知道理性是上帝赐给人的啊最独特的礼物，人呢有责任把理性的功能发挥到极致。如果他们连这都不明白，那么他们所信的就是一个无世界的上帝啊，抽象的上帝。这种直接知识啊，其实跟梦中的呓语差不多，或者简直就是痴人说梦啊，这是这个自然的。接下来呢，其实他这里面没有分行啊，其实就要进入序言的第三小节啊。别的版本的编辑者啊，他加的标题是三，真理之为原则的展开。也就是说，在上面几段啊，他批判了浪漫派的真理观以后，黑格尔现在呢，他要正面的阐述真理如何按照自身的原则展开自身的道路。那么黑格尔呢，他是从我们的时代啊，也就是他所处的近代开始进入他的话题的啊。我们先来看啊这个自然的，他说，此外不难看出，我们的时代是一个充满创造力的时代，一个向着新时期过渡的时代，精神已经与这个绵延至今的世界决裂，不再坚持它迄今的实存和表象活动，而是把这些东西啊埋葬在过去，并且着手进行自我改造。诚然啊，精神从未止息，而是处在一个不断前进的运动当中。胎儿在经过了漫长而寂静的滋养之后，他的第一口呼吸啊，就打破了那种单纯逐渐递增的进步。现在呢，作为一个质的飞跃，
胎儿诞生了。同样啊，自身塑造者的精神也是慢慢的和安静的成熟，获得了新的形态，也是一砖一瓦的拆除着他的旧世界的建筑。而旧世界的动摇了，也仅仅是通过一些个别征兆才预示出来的。充斥于现存世界里的各种轻率和无聊，以及对于某种未知事物的模模糊糊的预感等等，都是另外什么东西正在前来的征兆。这种渐进的啊，尚未改变整体面貌的零敲碎打，被一道突然升起的闪电中断了。这闪电一下子就树立起了新世界的形象。啊，我们可以看到了，这一段它体现了强烈的时代意识和哲学家的时代使命感。啊，这是一个转型的时代。那么它是在什么意义上去迎接一个新的时期的？我们知道，黑格尔呢，他深受法国大革命的影响。当法国大革命爆发的消息传到德国的时候，啊，黑格尔呢，他是兴奋的和大学的同学谢林、赫尔德林，在图宾根神学院的郊外啊，种下了一棵自由之树。但是呢，到了写精神现象学的啊，18034年以后，黑格尔呢，他对于法国大革命已经有了很多的反思。革命并不一定意味着进步和新制度的建立。一方面，我们可以看到啊，精神已经和过去的定在和表象决裂，也就是和过去的生活方式以及过去的观念形态相决裂。另一方面呢，啊，精神也必须立足于自我进行改造的工作。那黑格尔呢，他一向相信，在历史的发展当中啊，精神从来都是最根本的力量，都处在不断展开自己的运动当中。但是另一方面啊，只缘身在此山中，对于处在历史和时代当中的人来说，往往是看不清楚的。所以呢，要理解历史，也只能通过精神的运动，放开眼界去理解。比如，中世纪真的是黑暗和停滞的吗？站在精神发展的角度啊，中世纪呢，其实呢是精神的孕育期，其中呢已经为更大的变革提供了丰富的土壤和准备。就像十月怀胎，一朝分娩啊，质的飞跃来自于量的积累啊。黑格尔的这番话也是经常我们说的，从量变到质变啊，经常要引用的话。那么表面上是突然的断裂，其实呢，它是一步一步成熟的必然的结果。时候到了，谁都无法阻挡。而曾经啊，在旧世界里面，看来那些啊轻率的、无聊的啊、不明显的、零敲碎打的东西，甚至看上去是加固旧时代的东西，可能呢，都在松动着那个看似稳固的世界。那么黑格尔这种精神视野下的历史观呢，并不是要满足那些希望历史可以预测的人啊。很多人读历史就觉得历史就是算卦的，就是可以预测未来啊。黑格尔不喜欢这样的占星术的历史观。黑格尔对于将会发生什么的预测并不感兴趣啊，他真正感兴趣的是精神如何进入历史，如何成全历史的啊。历史呢，它是精神的舞台，历史也就是啊精神本身。那我们接着看啊，接下来的两个自然段，它会继续的叙述这个新世界啊它是如何出现的。但是呢，第一段的重点呢，它主要是纵向的，那在于真理的历史性。啊，到了我们马上要读的第二段的重点呢，啊，它就是横向的，啊，它在于真理的公共性。啊，我们先来看啊，这第一段，他说，只不过啊，这个新事物和出生的婴儿一样，
还谈不上有完满的现实性。我们在根本上呢，是不能忽略这一点的。最初出现的仅仅是新事物的直接性，也就是事物的概念。正如一座大厦，它在奠基之后距离竣工还很遥远。同样，我们已经获得的关于整体的概念，还不是整体本身。如果我们希望看到一棵身干粗壮枝繁叶茂的橡树，而现在实际处于这个位置的却是一粒橡果，那么我们是不会满意的。同样，科学作为精神世界的王冠，在其开端处还谈不上完满新世界的开端是一个产物，它经历了众多教化形式的深远变革，它是一个讲酬，以犒劳曾经走过的那条纠缠不清的道路，以及同样繁复的努力和劳作。这个开端呢，它是一个已经从过程的扩散那里重新返回到自身之内的整体，是从这个整体转变而来的一个单纯的概念。这个单纯的整体呢，它是现实的，而这就意味着那些已经转变为环节的形态就分化在它们的新要素里面，在一种已经转变的意义上又重新展开自己，再度进入了形态的这个分化，形态的分化啊。那么黑格尔在这一段呢，他首先继续说新世界的诞生它是一个开端啊，但是正如我们之前已经说过的，黑格尔呢他从来不神话开端在他看来呢，开端从来不具备完满的现实性开端呢仅仅是新事物的直接性。可惜呢，浪漫派他就把这种直接性当作了全部的真实所谓的开端就是指它是需要发展的如果不需要发展它就不叫开端了，它就如同大厦的奠基或者橡树的种子。而且黑格尔在这里格外强调这种发展它是离不开概念的思维的，所以呢黑格尔他就把开端作为事物的概念来对待，尽管这个时候的概念还仅仅是一种抽象的概念，但是我们只要能够做到从概念出发去看待开端而不是从直观出发去看待开端，那就好办了因为概念自己它就会运动就会自我发展，就会走向现实。那么黑格尔在这里呢他把开创新世界的使命交给了这个科学，是吧我们前面说过，黑格尔的科学不仅仅是所谓的自然科学，其实它就是整体的智慧本身是绝对知识，是哲学。所以呢尽管这种整体的科学它目前还仅仅是开端，但是呢它已经是经历了各种教化形式的深远的变革，它已经凝聚了人类知识的长期辛劳的积累和耕耘，所以呢它已经是一个令人欣慰的成果了。那其实呢所有的开端就它是一个产物了其实所有的开端它都是前后相继环环相扣的，所以呢开端它是不断的继承过去扩展自身的深化的过程，那么最终呢它还要返回到自身的整体当中，这就是精神向着它的根基处不断的去寻求更深更广的整体的过程。开端它是这个精神共同体的有机的部分。那么很多人认为开端它从过程和扩散那里重新回到自身之内的整体，这样的说法就好像一个人早上出门打猎，晚上呢就带着猎物回家休息了，打靶归来，是吧？那么这其实就是外在化的去看待精神的扩展和折返了。那么精神的整体的展开了，它要借助一个一个的开端的过程，
就如同黑格尔自己所举的例子啊，如同橡树从橡子儿长成大树的过程。啊，注意这个橡树要长成，橡子要长成大树，它离不开一个是橡树本身的有机体的一种自身的趋势和发展。比如说橡树本身的啊，它的种子、它的萌芽、它的根、它的干、它的枝、它的叶、它的花、它的果，中间都有一种复杂的啊动态的一种互相滋养的一种关系，对吧？这是一种橡树本身的有机体的趋势。另一方面呢，也包括这个树跟它所处的自然也构成了一种内在的有机体的关系。注意，不是外在的关系。也就是说，啊，这个橡树它要跟周围的土壤和空气各方，它们都是相互纠缠和交织的。啊，它们会主动出让自身，而又与他方融为一体。这是一种无限的循环和推进的过程。也就是说，橡树的成长就是橡树本身和它所处的自然本身不断的突破自己有限性的过程。所以这里面我们提到的无限啊，也就是说黑格尔的无限，它并不是说没有界限，而是说积极的我们就要突破界限以后，然后又要回到界限，它是一个持续不断的运动过程。那之所以说开端啊，它是一个单纯的概念，意思呢是它的发展呢，它是内在的必然的，啊，它不是外在的偶然的，而且呢，它的单纯还与它的阶段有关啊，因为在开端阶段，它的这种内在性还没有完全的展开，但是呢，这种概念的运动它又是无法阻止的。啊，它是会必然展开的，所以呢，他又说啊，这种单纯的整体是什么？啊，是现实的，对吧？而且呢，它的这种现实性又指它包含了之前的所有的环节，也就是说，这些形态也成为了现实的不可或缺的部分，它们成了新的元素，就有了新的意义啊。这是这一段啊，从纵向来说真理的这个历史性。那么下一个自然段啊，他就要说到真理的或者科学的一种公共性啊。他说，一方面，既然新世界的最初现象仅仅是一个披着简单性的外衣的整体，或者说仅仅是整体的一个普遍根据，那么反过来，在另一方面，那些保存于意识的记忆之内的丰富多姿的实存，仍然是一种当前存在着的东西。意识在新出现的形态身上看不到内容的展开和细分，更看不到形式的塑造过程，因为只有伴随着形式的塑造过程，各个差别才可以被确切的规定下来，并且呢，被安置在他们的稳固关系里面。如果没有这种塑造的过程，那么科学就会缺乏一种普遍的可理解性，而且呢，给人一种假象，仿佛它是少数人的秘传私学。之所以说是秘传私学，是因为科学目前啊，仅仅潜伏在它的概念之内。换言之啊，现有的东西仅仅是科学的内核。而之所以说是少数人，是因为科学之尚未展开的现象，使得科学的实存是一个个别事物，只有那些得到充分规定的东西才是公开显白的和可理解的啊，才能够被学习，并且呢，成为全人类的财富。科学的可理解的形式是一条呈现在每个人面前，为每一个人平等制定的走向科学之路，而意识在走向科学时提出了一个正当的要求，即科学应该通过知性过渡到一种理性知识，因为知性是一种思维，是一般意义上的纯粹自我，而可理解的东西或者知性的东西啊，它是一种已知的常识，是科学与一种非科学意识的共有物。正因为如此啊，那种非科学的意识啊，才能够直接的进入到
科学之内啊，我们今天就读到这一段就可以了。好，我们来看这一段的一些解读吧。啊，那么的确啊，科学是不能够仅仅停留在开端之处的。啊，黑格尔形容新世界的开端的现象，它仅仅是披着单层外衣的整体，也就是说，它目前呢只是一种大致的概报，只是作为普遍的根据而存在，也就是它还是一种抽象存在的东西。开端了，还会受到另外一种牵扯，那就是开端它还保留着过去的许多鲜活的记忆啊，这些当前存在的记忆，其实对于认识新的东西来说呢，它是一种干扰啊，因为呢，他们让意识看不到内容的展开和细分的过程，更看不到形式的塑造的过程。而黑格尔这里面所讲的形式啊，它一方面是要进行区分、限定和确立逻辑关系，另一方面啊，这种形式它并不是静止的、固定的，而是一种塑造的过程。形式决定了事物发展和突破的方向。那黑格尔就认为了，内容和形式这两个方面都是有待展开的。而且呢，形式和内容的塑造过程呢，它是公共的，它使得精神的发展具有了可理解性，而不是少数人的秘传私学。传了，它是指开端的东西潜伏在自身的概念之内，可以说是自说自话啊，他的概念完全他独创的，生拉硬拽弄出来的啊，他是不可交流的，并且呢，开端的东西由于还没有充实，还没有展开，所以呢，仅仅是科学的内核啊，就像植物的种子一样，而所谓的少数，是因为在开端处的科学，它还是分门别类的，还没有被打通啊，还有很多专业的壁垒，所以没有办法得到普遍的交流和理解啊。就像我们今天看到，由于现代的这种专业学科分工啊，很多专家可能在自己的专业领域，在纯知识领域，他可能还会有很多的积累和贡献吧，哈。但是，一跨出专业领域，啊，他的一种普遍的批判性思维，普遍的常识的那些判断都是非常的匮乏的啊，这就是很悲哀的一个事情。那么科学的发展啊，它就注定需要走向什么公开和平等，这是一条什么道路呢？啊，这是一条要从感性知性走向理性和精神的过程。那黑格尔在这里呢，专门提到了这个知性的阶段进行批判。他说知性思维呢，之所以是纯粹的自我，啊，不具备公共性，是因为知性思维是从鲜艳的自我意识出发的。也就是说，知性它还没有能力去发现事物的真正根据和可理解性。其实这种知性思维就是康德在纯粹理性批判当中所讲的啊，人如何认识自然的过程，就是人为自然立法的过程啊，人借助先天的所谓的12个概念的范畴啊，然后借助于啊时间和空间这两个纯粹的直观，然后运用于经验，就给经验啊立法，为自然找到规律，这就是一种知性的阶段，是吧？但是呢啊，知性这种阶段的立法，它显然是要依赖于那些被给予的东西，现象界的东西和非科学意识的东西的，对吧？也就是说，知性在那个时候还是有一种杂烩，就是它并不纯粹，其实它还是包含很多的杂质和被动性的。所以呢，知性就必须要向理性发展，而理性的本质是什么？就是在于人要向着整体性的东西突破啊，人的理性的冲动就是在于人总想成为普遍和无限。那么在康德那里呢，这样的理性呢，其实就
僭越了人的知性能力，所以有可能导致理性的幻象，就是很危险的，对吧？但是我们看到在黑格尔这里，他反而认为啊，理性的超越它是精神的自我展开的必须的一种状况啊，它根本就不存在幻象的问题，反而只有通过理性我们才能更加的接近整体和接近真实啊，这也可以看作就是对康德的那种机械论的啊认识观的这个批判。好，哎，我们今天呢就读到这里，还是留下一些时间啊，让大家下来去好好的这个消化啊，那我们下一次继续。